Jess 和老公徐亚军的婚姻状况一直都受到许多网友高度关注。前一阵子在网络上甚至还疯传她的老公徐亚军的极乐片，对此小 S 始终没有做出任何回应，也懒理这些在网络上的影片，而是照常在社群平台分享近况。一向很喜欢饮酒的她，最近就在脸书晒出深夜买醉的照片，还忍不住吐露内心话，发文写下：每个人都有自己放松快乐的方式，不就是喝点小酒，会胖会肿，但心是无暇的。好啦，太夸张，但就是烦恼的事可瞬间疏通，酒神您真的让人又爱又恨呐。对此，有网友留言提醒他：“你喝多了，赶快去睡。”小 S 则是亲自回复对方：“如果你是我老公，我一定会骂你。”幽默逗趣的回应立刻烧翻一票网友啊！